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胖。那我们这一次一样是来到位于南投的5公仑，终于来到第4集啦。第4集呢，就代表下一集就是我们抵达王美树的时候啦。所以这里就是王美树到之前的前一集。这边可以看到，刚刚这个地方是有左线跟右线，然后在骑上来之前，其实只会看到左线啦，所以左线应该是本来的主要路线，那就代表右线可能是别人在左线上不去的时候开的，然后我一犹豫，就有点倒车这样。可以看到这连续树根是真的是非常好玩的。根本。轮到我了。这个地方有一点窄，其实蛮不好过的。它窄又转弯，一转弯就马上遇到坎，所以刚才会议大家都排在那边，因为每一个上来都要稍微弄一下。这边要一次上应该真的是蛮不容易的啦。可以看到旁边有登山客，这2个登山客超级友善，跟我们打招呼，然后，嘿，你可以看到，很开心的嘿了一声。他们超级友善，跟我们借车拍照啊，然后打招呼。山上就是有这种好处。因为通常来这边的人都比较享受这个山林，所以大家都比较不会去就是批评什么啊之类的，大家都是以这个友好、好相处为主的。就毕竟大家也都是来看看风景啊、运动啊。所以大家就会彼此打个招呼，这种环境真的是非常的难得啦。有点类似，可能像我以前有去骑脚踏车啊，然后在脚踏车道骑，你可能一大早去骑，或者是去骑一些山路啊什么的，遇到不认识的是不认识的，然后也是同好，都是骑脚踏车，大家也都会这样打招呼。就很像是我们来这山里面骑，让他们来爬山，那一样都很喜欢这一座山，然后一样都是来运动这样，然后也都会打招呼，彼此关心。虽然没有带一些，就是一些吃的东西，什么酸梅啊、豆干啊之类的一些小口粮，那也有分他们吃，因为毕竟我们骑摩托车上来，多带一些也比较轻松。他们走路上来，大家一起分享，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件非常棒的事情。
就每一次遇到这样子的登山客，都觉得哇，这个山里面真好，大家都是很有文化、有素养的，很有礼貌。看这整片的森林，这样阳光洒下来，整个心情都好了。哇，倒车了！说实在的，我不知道我是为什么倒车。我现在在剪片，现在看到这个片段，我个人是完全没有任何印象啊。我自己都在纳闷，怎么倒车了？哦，感觉应该是因为很滑哦。那应该是滑倒了，看刚刚倒车的速度，应该是直接滑掉了。大家稍微看一下，应该可以感受到，其实5公轮的过程，虽然我们来的人大概可能有10几台，不过其实大家的速度都不太一样，而且你跟太近也不会比较好骑。所以其实很多时候都是这样一个人这样骑。你知道你的前面跟后面都还有队友，不过就是这样一个人骑，其实是非常舒服的时候。那你遇到一些需要互相帮忙的地方，其实大家都在不远处啊。所以其实来5公轮啊，真的是，假设程度有落差，可能有前面后面，那么也可以是分2个小组啊什么的。可是当形成一个小组之后，你们其实也不一定要一直等，你知道后面的车有不会卡的地方，不用等。那基本上假设你在后面，你看不到前面的车友，也不用心急。就是按照自己的节奏骑就好，这样才比较不容易体力上直接爆掉。就假设你跟前面的，可能前面的习惯擦拭的地方骑比较快，然后你习惯的不是这个速度，那你就跟他稍微拉开一点距离。那在坡的时候再遇到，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关系。这样骑反而是就是自己这样骑反而是一个最舒服的速度，也最不容易消耗体力。
那你也可以稍微注意一下沿途的风景、沿途的光线啊等等的。如果一开始是这种常常跟团骑啊，然后大家就是都会守护着你的骑车的话，我觉得可以来这种地方体验一下这种一个人享受在林道里面的这种感觉。会有一种就是可能我们刚入坑的时候，就像是越野的时候的小孩子，都会有人照顾，有大家彼此的照应这样，然后来吴公文就有一种好像要独立的这种感觉，是不同的感觉啊，都很棒。不过这感觉就是有一种自己玩的感觉啊。就是你知道大家都在，可是你需要自己完成的这种感觉，就是这种可能稍微比较不会太难的地方，那你就是一定得独立完成，不然你就是到不了完美术。那当然，就是如果大家都需要帮忙的一些互助的地方，那大家来互助也没有什么问题。就大家其实都在。那一个人骑的时候，多多少少，像我刚刚也有倒车啊什么的，多多少少可能会有一些小失误、小 trouble。那如何要把风险降到最低？怎么摔比较不会受伤，车子比较不会坏等等的。就这些，就是你在平常骑乘的时候就需要学会。不要每一次都一定要跟着人啊，然后自己骑的时候就会比较惊慌失措。那来骑这边就可能会相对比较没有那么适合。那其实顺顺的慢慢骑就好了，按照自己的节奏，舒服的骑车。我还记得当时第一次来吴公仑，当时的车友真的是非常照顾我。当时真的就是只要没有队友在身边就会开始比较慌，然后开始想要加速啊什么的。那现在就比较还好，我觉得没关系，待会儿会再遇到。就算离开了视线范围，其实你隐隐约约还是能听到他们的引擎声在山里面流动。那可以看到这边开始是有一小段连续下坡。吴公仑的地形就是这样上上下下的，它不会只有平路，也不会这种一直上一直上或者一直下一直下，它就是一直上上下下上上下下，然后平路，然后又上上下下，然后平路上上下下这样，就比较均衡的林道，所以骑起来有一种很舒畅的感觉，好像什么都骑得到，好像什么地形都有的那种感觉。非常好玩，非常开心。天气好的时候来这边真的是风景很漂亮。
可以看到这边开始都有一点小卡，树跟树中间的缝有够窄。我在骑这一段的时候，一直在想，我之前来的时候有这么窄的路吗？一直想不太起来。我在想，可能是因为我今天骑的这一台瑞虎不是我自己的车，那它这一台车装的是封闭式的护弓，所以经过窄的地方的时候，会多一个厚度要去过，所以就会比较不好过一些。然后手把的集合可能也跟我自己的车不太一样，所以骑起来比较不习惯。要走窄窄的地方的时候，反应又会再慢一些。可以看到这都是削着的感觉。那今天的影片也差不多要到一个段落了。今天影片就是一个比较孤独骑乘的感觉，很舒服。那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如果有喜欢的话，欢迎帮我按赞、订阅、分享。我是小胖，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大家拜拜。